在遥远的东方，有三个厌世小魔男。虽然叫小魔男，但他们其实都是快30岁、已经不太小的伪中年小魔男。他叫做小爱，每天加班压力跟狗一样。他叫做雨月，这个月钱又快花光了。他叫做哆瑞嗦嗦西哆西拉嗦拉西西西西拉西瑞嗦。学妹只去洗澡，唉，我真是全世界最不幸的美少年。虽然他们很厌世，可是只要碰到危机的时候，我是统治世界怪人，我要统治这个世界。只要碰到危机，他们就会变身。变身。我是小魔男哆瑞嗦嗦西哆西拉嗦拉西西西西拉西瑞嗦。我是小魔男小爱，我是小魔男鱼耶！看鱼耶，你买新鞋哦，看帅哦，而且还是离子烫哦，好好哦，穿上就自然卷。我也是。哎，话说鱼耶，你拿了什么啊？喂，你们是不是忘记我要统治世界啦？啊，为什么你想要统治世界啊？因为我想要统治世界啊。那统治世界后你想要做什么？我就可以随心所欲做我想要做的事情了。像是我就可以每天看漫画书，不用被妈妈骂喽。那你可以只统治你家就好啦，或者直接进入叛逆期，或者是翘家。对对对，少啰嗦，我就是想要统治世界。下下下，一言不合就攻击啊！佩里卡皮拉啦。波波琳娜，贝贝鲁多，姐妹回我来吧！耶！可恶，这小子蛮强的嘛！小爱，哆瑞嗦嗦西哆西拉嗦拉西西西西拉西瑞嗦，我们使用的招吧！好，霹雳卡霹雳啦啦，轻松开朗，拍拍碰屁，温柔优美，帕梅鲁克拉鲁克，乐音高克，魔幻舞台去！妈妈都不懂我，雨月，拿去吧。这一个是台酒公司新推出的 Baby 北啤精酿啤酒。Is it good to drink？ 小魔男哆瑞嗦嗦西哆西拉嗦拉西西西西拉西瑞嗦，听不懂英文。你的是桂花雨，采用台湾苗栗桂花冷泡，冷香扑鼻，很好喝哦。Skate， 我的是美式精酿啤酒的北啤，酒体清爽，让人一口接一口。我的是啤酒花香气浓郁的重装骑士，虽然苦，但终究会苦尽甘来。雨月，跟家人相处也是这个样子啊。你可能觉得他们都不懂你，跟他们相处很烦。但去细细品尝里面的苦涩，你会发现家人的唠叨其实是他们的关心，那唠叨是甘甜的，那唠叨会是你一辈子最美好的回忆。即使被骂也无所谓，让我们再喝一口，感受尾韵的蜜香甘甜，一起品尝苦尽甘来的滋味吧。妈妈，小魔男哆瑞嗦嗦西哆西拉嗦拉西西西西拉西瑞嗦等人所使用的魔幻舞台剧，既有舞台剧的表演，直接攻破敌人的心房。原来我认为妈妈的烦都是出自于她对我的爱啊！妈妈。太好了，他统治地球的邪恶之心消失了，他变回好人了。趁现在，哆瑞嗦嗦西哆西拉嗦拉西西西西拉西瑞嗦，一口气干掉他吧！皮里卡皮拉拉，波波琳娜，贝贝鲁多，死亡光波，救救你们！于是小魔男哆瑞嗦嗦西哆西拉嗦拉西西西西拉西瑞嗦等三人又再次保卫了地球，谢谢你们。快去买 Baby 北啤精酿啤酒，它是没有可爱又顽皮的 Baby 干木小精灵哟。干木干木，要满18岁才可以喝酒啊！喝完酒也不要开车哦，小心小魔男哆瑞嗦嗦西哆西拉嗦拉西西西西拉西瑞嗦过去打爆你啊！